这筐子已经关不住它了，我只好用了一个东西给它盖着。给它买了一个狗笼子，还没到。这个小家伙又长满了眼屎，有点上火了，我们给它清理一下。有眼屎它不舒服，给它清理干净了。食物和水又没有了，给它添一点。刚转身它就跳出来了。这是我给它酿的温开水，给它拌湿一下，干的它不是很好消化，正在墙角拉便便。来，这吃。刚跑去跟那个大狗玩，被个大狗揍了，是不是吓到了？来，它不喜欢吃这狗粮，我给它买的那个羊奶粉还没到，可能要明天才能到。口渴了，这喝这个水，这家伙给你酿了有温开水你不喝，你在水沟里面找水喝，小心拉肚子。他又来找这个大狗玩了，嘿，他可能是想妈妈了，有点害怕。这家伙刚刚用爪子搭了他一下，一直围着这个大狗转，想过去玩，又有点怕。他有点怕热，找这个阴凉处趴着。我们还是给它放在筐子里面吧，太小了你就不要乱跑了，等一下掉到茅坑去了。走。